谢玉王，玉王，您为何又要救那女子？她身上的疑点，多得都数不清了。臣觉得，您不应该心慈手软。杀了她又有何用？可是，本王记得，当日她在府亭玉。 景王曾四处奔走救的，我就是要看看他与景王到底什么关系，景王到底要干什么？但看紧他，一切情况都向我汇报。我就不信这样的蠢货还能藏住马脚。 玉王，您这是不是伤风着凉了呀？您从昨晚后半夜开始就一直在打喷嚏，这半宿都没停过。伤风？着凉？未曾伤风。玉王，还是叫太医来请个脉吧，这样折腾一晚上，那定然是……许是哪位娘娘私慕玉王了。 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仿佛是“我及幽道而不能寐，汝思我心如是，我则替也。”“汝思我心如是，我则替也。”不烫了，你喝。